在一项成功的赛事背后有很多重要的环节，而其中一项就是这次台北市大运田径场中负责赛事流程顺畅的关键。那他工作的内容呢，基本上就是要审核每一天的流程单，因为每天会有不同的比赛，你需要审核所有流程单是不是符合大会的要求，相当于这是一个现场的一个总的一个枢纽，包括现场的播音、现场的图卡、现场的文字品都是从我们这里出去的。他就是这次台北市大运田径项目的赛事导演张孝成。除了他的专业之外，他受到关注的原因还有他的太太是跳水女王吴敏霞。我太太呢，她是跳水运动员，所以呢，我们也其实是在2008年的奥运会认识，因为那会儿我在北京是负责游泳、跳水和花样游泳的英文播音员，所以呢，就是我们是在通过北京奥运会的这么大的一个赛事能够认识。到了场馆之后呢，现场的观众也非常的热情，包括昨天你看到那个杨俊涵拿到冠军之后，能够切实的体验到台北的观众一是热情，二是对体育也充满了热爱。这份工作能够带给我一些热情，能够让这颗心永远不会老，因为体育嘛，它本身就是 passion 的代表。对，赛事导演是让比赛进行顺利的重要关键，每一个项目的呈现都需要经过非常精确的安排和设计。这次台北市大运的田径项目将进入6日的重头戏，这些赛事的安排细节您一定要亲自进场体验。